婚姻官为着要加强管制移动的污染源，环保局10月中开始，就甲环境部合作监测5400多台的柴油车的排气，嘛发现讲有133台超标哦，会通知过来做抽验。这架柴油的车经过国道1号岛南地磅站，透过这台排烟监测系统，利用紫外线甲红外线光谱的原理，针对这驶过的车，因烟筒管排出来气体来检测，再搁结合车牌辨识，掌握这个车排出来的气体敢有问题。取得柴油车5442辆，还有汽油车256辆的有效数据。初步分析，共有133辆的柴油车，还有1辆汽油车有污染之余。那后续环保局这边将会依程序办理通知道检。环保局表示，10月中头一届甲环境部合作，做连续56点钟车辆排烟的监测。若查到有改装无认证的防治设备，或者是查到有各样拆掉了后，拢会以空污法罚清5块至6万块的罚款。另外，最近婚林当咧挂万公稻仔，婚林种稻仔的面积超过1万公顷，为着要维护空气品质，那乌白甲稻草放火烧的，会加强处理。当卖，阮就卖人，上隔壁迄就人要卖啊。哦，即摆拢要卖安尼哦。有人买。婚林有农民讲，用过稻草因为无人爱，大部分稻仔若挂了，为着方便处理，拢会直接放火烧。毋过这几年已经减少用烧的。婚林县环保局表示，今年伫抗地仔国烧的已经裁罚50件，总处分的金额有35万以上。呼吁农民毋通乌白放火烧稻草，较袂去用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